TWICE 成员周子瑜刚度过韩国年龄24岁生日，身为队中最小的成员，子瑜也备受疼爱。生日这天，姐姐们也大放送，发出多张子瑜美照。彩英和多贤在限动祝子瑜生日快乐，定妍和智孝也发影片放出子瑜私下的可爱模样。너무웃기대지희씨괜찮나요그냥아무것도안했는데웃어나그냥이렇게했어 아무렇지않은척한다지희 아다행히제생일이너무웃겨너계속아파 为了感谢大家的祝福，子瑜也特别用3种语言法文写下感谢每个给我祝福的人，并附上多张生日应援认证照，也让粉丝们觉得好暖心。完全娱乐综合报道。